Hello， 大家好，我是庞老师。大家正在观看的是新加坡小四数学经典问题系列视频。讲解中我会尽量还原做题思路，帮助大家提升解题水平。我们现在来到的是整个系列的第16题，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道题，挺有意思的。Using all the digits 1, 2, 3, 4, and 5, 1, 2, 3, 4, 5, how many different numbers can you form? How many different numbers can you form with the digit 5 in the thousands place and the digit 3 in the tens place? 我们先看我们的目标，当然了啊，是让我们用啊所有的 all the digit。做一个五位数，那我们去做，但是呢它的要求是第一步我们的数字五要在 thousands place， 同时呢我们的 digit 3要在 tens place， 所以在这里呢我们只会有三个位置供我们去摆放，得到不同的情况。这时候呢其实我们也只有我们的一、二和四三个数字。这时候大家请看，我们其实分成三种情况。我们的数位一，如果说我们在这里放了一，在这时候呢我们有两种可能，一、五、二、三、四和一、五、四、三、二。第二种可能，当我们的一位放上的是我们的数字二的时候，我们有二、五、二、五，对吗？然后呢，二用掉了，二、五、一、三、四和二、五、四、三、一，同样的道理，当我们的一位放上了四，这时候我们是四五，四被用掉了，还有一三二和四五二三一，一共是六种可能，所以我们这道题的答案是六。但是熟悉排列组合类似问题的是同学呢都会知道，这道题呢因为有三个位置，所以说按排列的习惯我们是可以直接用阶乘来进行计算的，它其实是等于三乘二乘一等于六的，好吧？这里给大家稍稍提一下，等以后到了初中之后大家会学到相应的知识，那么这样子的题就会变得非常的简单。